对整体教育体系、对社会、对子女的弊端是多么大。当对方自私的觉得对个人利益有帮助的时候，其实对方已经忽略了当整个社会都在维持这个信仰的时候，到底是怎么样在荼毒整个教育体系的呢？就如我方一边到三边一直在主张的，当人人都向往着名校的时候，其实已经在潜移默化底下否定了非名校的好，因此从而扭曲了教育本质，也就是有教无类。各位，我们明白做父母都希望孩子出人头地，就像新加坡当年风靡一时的小孩不会一样，父母望子成龙、望女成凤的心态，叫This is for your own good。对客人来说，依赖性是利嘛；对学校来说，扼杀孩子的命运是利嘛。各位，我们都是一群正在成长的孩子，我们不希望看到往后社会价值观告诉我们，不进名校就没有前途。我来自国中，不是名校，我努力奔马，所以我在编码考取家庭，学会英语，还没努力就被否定。谢谢我们的林思杰同学。接着呢，由场上最后的辩论员就是正方的决辩，陈柔欣同学总结陈词，时间为10分钟。谢谢主席、评审、各位在座观众、对方辩友，大家早上好。今天针对我方立场送子女进名校利大弊，我方将会做出总结陈词。对方辩友，我们并没有提到自卑感相等于压力，自卑感是间接产生压力，请不要对我们扣帽哦。今天对方辩友答辩很精彩，但可惜陈词只是一张渔网，漏洞百出。下面我将指出今天对方出现的几点漏洞。送孩子进名校，送字并不代表孩子没有选择权。难道一位小六的学生能够决定自己未来？他们能相信的只有自己的父母。对方辩友，阶级化的定义是优劣的分差，在名校和普通学校里产生的阶级化，难道根本并不是名校专属的弊？在普通学校里也有优劣的分差，反而精英班和放牛班的分差更加的明显，而这不也产生了阶级化吗？而且对方你严重了，对方辩友难道认为普通学校没有良好师资吗？那对方又如何产生像对方三辩如此优秀的学生呢？教育局注重的是整个州的及格率，并不会特别注重名校，因为他们知道，当名校全部学生在 SPM 中拿全 A， 而其他学生会拿不及格时，对教育局来说是完全没有益处的。因为全州的及格率不升反降，不利于国家稳定发展，国家教育局会做出伤害国家的事吗？根据我方这些论述我想再次重申今天的辩题。今天的辩题是送子女进名校利益弊，而不是子女进名校利益弊和名校的利益弊。根据我方这些论述，我们知道送孩子进名校这样一个词指的是谁？国家、老师还是对方辩友您？显然这是父母的责任。凡事孝为先，不纠结于送礼时，我们本就应当听从父母的意见。毕竟没有任何一个父母会给自己的孩子做出一个错误的决定。父母在孩子的教育中扮演着一个很重要的角色。送孩子进名校的想法理当没错，父母送孩子进名校为的是孩子反思自己能从中受益，何乐而不为？孩子所进入环境不同了，比起他人，他们更能受到大众的关注。父母周围所闻的都是对孩子的称赞，他们是骄傲的，但是为孩子骄傲，这不就达到了父母精神上的满足吗？孩子成才是取决于朋友还是老师？不是的，孩子成才那股努力的推动力主要是取决于他们的学习环境。很难想象，当所有人都拿着书在拼搏时，你能站在那儿自顾自玩。名校就是有这样一个专属的礼，这不是父母总是坚持将孩子送进名校的原因吗？孩子在获得成就后所带来的是一个更庞大的利益，最受益的理当是父母。对于父母，这难道不是一项一本万利的投资吗？我们来看一看世界上有多少成功人是从名校毕业的，在校生有了更多的机会认识他们，甚至发展更亲近的关系。这个时候，不管你是谁，甚至是一名无名小卒，你宽广的人际关系、人际交往都是你以后工作上很好的一个保证。名校就像出生，是刻在你身上一辈子的烙印。你的同学、老师，你认识的人都会不同，你的机会更多。名校历史、文化、精神都会体现在你身上。就如我方一辩所说，人生就是一场赌局，父母是赌徒，孩子是赌注，名校的出身就是筹码。名校出身本身就具备着较低的风险，在风险较低的赌局里，名校能带来的更大的回酬，这个回馈是父母送孩子进名校的礼。难道我们向往跑车，我们就要否定我们的国产车吗？不可能的吧。我相信对方也是这样的想法。综上所述，从我方开出结构中，以父母的角度，我方坚持认为送孩子进名校利大弊。在此，我再重申多一次，我们的辩题是送子女进名校利弊，而不是子女进名校利弊和名校的利与弊。好，有些双方的辩论，听过了正方结辩及双方的结辩
陈池后，今天的辩论赛呢告一段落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的